羽球亚锦赛，台将王麒麟、李嘉欣、张景惠、杨景敦晋级下轮二前2018世界羽球锦标赛，台将混双王麒麟、李嘉欣、女双张景惠、杨景敦都以直落二获胜晋级下一轮。身为大会第14种子的王麒麟、李嘉欣以21.11分、21.15分击败爱尔兰组合 ICI McGee、Cichelo Oi McGee。张静慧、杨景敦以21.10分、21.16分击败印度 KUHO 之 AR 之 NIN 之 ICI BILOS KHAZARIKA 晋级下一轮。不过台湾混双组合李阳、徐雅琴今天面对世界第10的中国好手何继婷、杜月，首局以21.19分拿下，第二局一度取得19.16分领先，未料之后连丢5分输掉。关键第三局，李阳、徐雅琴失误连连，最后以10.21分输球。此外，台湾男双卢靖瑶、杨博涵以21.12分、17.21分、19.21分三局惜败苏格兰组合阿勒克桑德尔的 BDAM 获。江凯欣、洪诗涵则是以21.19分、10.21分、17.21分不敌印度组合 AICH TOP 6 RNA PONNAPPV NICKKIRE DDY。